来到内洞森林游乐区，感受潺潺流水与坚硬的岩石相互应和，仿佛在演奏一首自然的协奏曲。两层瀑布如白链垂落，悬挂于苍翠山林之间，让人不觉想起李白笔下的“飞流直下3000尺，疑是银河落九天”。那奔腾的气势与诗意的浪漫在此刻重叠。瀑布清流倾泻而下，注入一泓碧潭，水花飞溅如翠玉，既有雷霆万钧之力，又有绵延不绝之柔。潭水清澈见底，倒映着四周的绿树，光彩交织，如梦似幻。这不仅是水的流动，更是千年诗意的延续啊！内洞没有妹子，但是内洞有猴子。